就这台车啊，你直接上车哈。女子快步上车，等了许久，终于盼到返乡的回家专车。国际救援组织 CASO 持续挺进东南亚最前线，救出被人蛇集团骗去的受害人，自己却也好几度陷入危机。因为有一点危险，所以就记录一下，希望不会是最后一次录影。每一趟救援都需要闯过层层关卡，跋山涉水已经成为常态。Sammy 边拍影片记录，这时候的他还不知道自己将面临黑帮追杀，也悬赏20,000美金要抓我，可是当天加了5,000块，这5,000块要见尸体，而就比较严重。两个泰国警察来到酒店，出示证件，直接搜索我的酒店房间。好不容易救出一人，走过泰缅边境，但当地黑道放出追杀令，甚至连泰国警方也被收买，躲藏的酒店遭到搜索，一路逃了10几个小时。当我转移到第二家酒店的时候，同一台车又是大概2-3个小时又过来，我转移了3次，被找3次。那时候就觉得很凄凉，因为我随时可以离开的，但是这个女生没有，她肯定会死。救援组织救出受害者，却也被人蛇集团视为眼中钉，甚至还假装成被害人发出求救讯息，意图诱骗救援成员。之前就是中检义工队那边其实是有发生过事情的，就是当组员过去之后，结果反过来被杀害的事情，所以我们就在那个之后就变得非常的小心。有了前车之鉴，卡索这层小心核对求救者身份，毕竟面对的可是险恶的人蛇集团，一个不小心不但可能救人反被救，甚至丢了性命。三选正常徐湘云台北采访报道。